小英总统的政策，国机国造，国建国造，目前积极推动。海军敦睦舰队的文宣馆中也展示了未来计划。国建国造的部分，我们未来的发展有快速布雷艇、新一代飞弹巡防舰、新型救难舰、新一代主战舰及两栖直升机船坞登陆舰等。这最后一个登陆舰不就是直升机航空母舰吗？海军预计这架航母至少可以同时停放6架大型直升机，并搭载拐6快炮和天剑2型防空飞弹。不过，到底什么时候会建造？海军只说这是愿景，未来还是要搭配政策执行。政治中心有梦最美，希望相随。报道。